车评，一来到地方有只小猫，看上去很像我朋友那只嘛，完全黑色的哦，它好像饿了嘛，完全黑色的，然后眼睛还是红色的。Look at me, Kitty. What? You lost? 嗯 ？Are you okay? 哇，眼睛好漂亮。猫和狗不一样啊，它跟人主动这样子。其实猫是很独立的，它肯定需要帮助了。有点瘦，和我朋友那只长得很像嘛。哇，跟小豹一样，小可怜饿了是不是？我带你回去吧，好不好？嗯，但你要等我先工作完，好不好？你别乱跑，等我工作完我给你吃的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工作完我带你走，好不好？粘上我了。唐大叔前两天那只狗，家人都不同意养。啊，这小猫咪应该可以玩，玩命跟我发嗲。男的女的现在不方便看，但我有点想带你回去了耶，带你回去，但我先拍好车评好不好？哇，哈哈 ，Kitty， Oh my God， 好，等着我啊，等着我，工作完了就带你走好不好？哈哈，等着我啊，别乱跑，我带你回家的。小猫肯定是不让养的啦，所以我在门口给它坐一坐，它愿意待就待着吧。猫的生存能力强，不像狗，它找你也是把你当朋友来帮助一下。你可别捣乱啊，你个猫东西啊，别捣乱啊，就在外面待着吧。哎，这以后就你家了啊，就在这鞋盒子里待着吧。看这样子还不大嘛，都饿瘦了，真是漂亮小黑猫。去去去去去，我们做朋友吧。我一直还真是想跟猫做朋友，小时候养过，这么多年都养狗，实在照顾不了狗了，和猫玩玩吧。去去去去去，我给你做家，别捣乱啊。对，吃点东西先。